您好，我是文安琪，欢迎继续锁定 TVB 新闻台下午3点钟的整点新闻。一开始，一个大家都关切的最新状况是在高雄传出某所学校同班15名学生都出现了呼吸道症状。刚刚高雄市的卫生局紧急举行记者会说明，我们带您了解。卫生局在昨天晚间有接获到卫生所这边转通报一例案例，那这个案例呢是发生在昨天大概接近5点左右，那由学校这边直接跟卫生所通报的一起学校群聚感染的事件。那这个事件呢，根据我们在连夜的调查之后呢，我们掌握了指标个案大概出现在6月9号。那这位个案呢，基本上是出现了上呼吸道的症状，那有咳嗽，还有流鼻涕的一个症状。那比较遗憾的是，根据学校的转达，在当下他没有戴上口罩，那也跟班级活动一起上课一整天。那这期间呢，可能也因为这样子而导致了一些扩散性的一些飞沫感染，而连带的影响到6月10号有5位同学出现症状。那在6月11号有5位同学出现症状，6月12号有9位同学出现症状。在总共这个班级，根据我们的掌握有30位同学，还有1名导师。那出现症状的个案数总共15例，整个侵袭率接近50%。那其中有8名同学在这期间有去诊所、医院就医。那根据我们掌握的病例以及诊断，大部分都是属于上呼吸道感染或是咽喉炎的一个状况。那这当中也有2名同学有出现高烧的情形。那这个部分呢，后续我们也针对相关的一些症状，包含7名未就医的这些同学进行必要的疫情调查。那目前进行采检的过程当中，相关的检体也交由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这一边联系，那送昆阳实验室以及我们的高雄荣总这边的实验室，那要厘清是不是第一个有新冠肺炎的感染的可能性。那第二个，那上呼吸道感染的症状是由于什么样的一个病原体所引发的？那目前的处置状况呢？我们已要求学校这边进行针对该班级立刻进行停课的一个处置。那有出现症状的个案呢，要落实居家自我管理。好，那么还在等待检验的结果当中，随时有任何进展，我们会随时带您掌握。而接下来这个，我们也常讲，不能边开车边讲电话。不过在新北市中和，昨天晚上有位驾驶因此闪灯临停路边黄线区，没有想到后方却有机车骑士因此出车祸，弹飞到路中央，一度还没有呼吸心跳。深夜路上数十台车呼啸而过，这辆机车疾驶而来，虽然发现前方有车停在路边，却刹不住，加上左边的车辆太多，切不出去，砰的一声，当场撞了上去。这台对撞上去。从另一个角度看，车辆突然一阵剧烈摇晃，被撞上，甚至另一台双载机车也被波及，一男一女连人带车摔在马路上，滑行好几公尺。不慎撞上的就是这台蓝色机车，车身多处刮痕，残破不堪；而被撞上的白色百万休旅车，则是左后方车身钣金受损，反光板破裂，车主听见巨响也受到不少惊吓。没有办法，好像超车过去就被挤压，他又撞到我的车，他撞到我的车飞到那边旁边去。12号晚间11点多，林姓骑士行经新北市中和中正路时，因为没闪过临停在黄线上的休旅车，擦撞左边车尾，当场连人带车喷飞到路中央，后方双载机车也闪避不及，追撞倒地，导致车上蔡姓骑士和李姓女乘客手脚擦挫伤，幸好没有生命危险。但撞上休旅车的林姓骑士颅内出血，一度失去呼吸心跳。不过被撞的这台白色休旅车车主其实大有来头。陆陆续续帮一些台湾的一些剧团有做过一些零星的一些舞台设计。车主是他，房姓知名设计师，专长剧场、建筑照明、室内设计等全方位创意人，得过全球各大设计大奖。这回深夜合法临停黄线也有闪灯，加上车辆是静止状态，初步判定没有肇责。至于受伤的林姓骑士还在医院抢救，已经恢复生命迹象，却还没脱离险境，观察当中。TVBS 新闻蔡明勋、蒋木宇和关宇新闻报道。而在新北市淡水一场街头纠纷，起因是有机车钻车缝，只是那个钻车缝的机车骑士后来居然又去拦车，又去朝人喷辣椒水。警方表示，这恐怕要罚不少钱。
下班时间，马路上车好多，几名骑士不顾危险在路中间起争执。警察已经叫来啊！叫了！穿着灰色上衣男子火气好大，话还没说完，竟突然喷洒手里的辣椒水。讲话呢！被喷辣椒水，骑士根本来不及反应，整个人痛到蹲坐在地。水这边是水，你先把安全帽脱起来。同行有人赶紧帮忙，还上前理论，想厘清事发原因。我们没怎样，我们慢慢，而且刚刚我从他旁边过去，我还脚还放下来，他吹油门，后来吹2次啊。这起行车纠纷发生在新北市淡水淡金公路上，明明车很多，但喷辣椒水男子硬是将对方拦下来，双方闹进警察局。潘姓男子疑似钻车缝，重击骑士明暗喇叭提醒，却让他感到不满，不仅拦车叫嚣，还出手攻击。潘姓机车骑士稍早骑乘于中正东路上，疑似有抢用车道的情形，那遭21岁的范姓重击骑士明暗喇叭示警，那引发这个潘男的不满。那双方呢接续于淡金路上发生口角。那潘男愤而对范男喷洒辣椒水，两方骑士统统被带回派出所。虽然被喷辣椒水的男骑士决定暂不提告，但攻击的潘姓骑士当街拦车，在车道中暂停又喷辣椒水，这下得面临3万元的罚锾。TVB 新闻李伟华、叶军新北市报道。至于接下来这位机车车主，其实当时他车就在身边，只不过因为在买东西没有看着，居然这样子也会被偷。记者何一信带我们看看高雄这个状况。好的，可以看到这名戴着安全帽的女子站在摊位前，正准备付钱拿走自己购买的盐酥鸡。不过东西才刚拿到，一个转身，突然就急着跑向马路。原来当时她停在一旁的机车已经被一名陌生男子偷偷骑走。而这起夸张的机车失窃，12号晚上8点左右就发生在楠梓区妈祖庙附近。被害人表示，当时他从头到尾都坐在机车上，直到最后一刻要付钱，屁股才离开坐垫。而警方呢，也立刻透过车牌调阅监视器，不过发现这部机车却一路从楠梓区往大寮林园的方向，目前只能跨区透过监视器持续追踪。不过让女被害人更呕的是，当时车厢里头还有刚买的牛肉面以及猫狗的零食，而机车也才刚加满油，如今只能指望警方的追查，希望能有好消息。以上是我们所掌握到的情况，主播。而今天政治方面的话题是，高雄市代理市长杨明洲今天上午正式就职了。他第一个宣布是每天早上8点钟，以前是有晨会的，现在也要恢复。念完誓词，杨明洲正式接下2个多月的代理市长工作。不过看看现场，只有各局处副首长到场观礼，总人数不到50人。相较于2018年4月陈菊北上接总统府秘书长时，由副市长许立明接下代理市长。由于当天是上班日，加上以欢送会的形式举办，双方场面人数明显差了好几倍。不过杨明洲不在意，一开始就宣告自己朝5晚9的工作时间。我只能够朝5晚9，早上5点多来开晨会，我的同仁太辛苦了啦，4点就要爬起来，所以已经宽到8点。这个8点也是以往的惯例。根据了解，韩国瑜时代也有晨会，只是由副市长主持，而且每周2次。现在杨明洲改为自己天天主持。另外，跟韩国瑜团队不同的还有。市府新闻局的乐高雄网站 logo 11号晚上也换成了彩带高字，不过之前使用的 Love 高字在代理市长人选宣布后6个小时就换成了彩带高。另外，市府的采访区原本还能看到左右2个 logo， 11号下午杨明洲举办记者会时就已经不见。我爱高雄的这一个新的 logo， 原创者他当时只授权新闻局使用。没有授权到各局处，所以新闻局目前在跟原创作者在跟他做协商。另外，还有网站也抛出照片，质疑韩国瑜离开市府当天下午，有垃圾车到凤山行政中心将公文偷偷载走销毁。虽然教育局出面反驳，强调是局内定期销毁的公文，而且都有经过申请并记录，不过仍引起网友讨论。一场政权交接，也让蓝绿双方支持者再度掀起攻防。TVBS 新闻南部综合报道。而刚报道里头提到代理就短短2个月，因为昨天中选会也已经贴出公告，8月15号就是高雄市长补选投票的日子，下个星期就要开始登记了。特别是国民党说，这样的时间未免也太赶了吧。
亲自领军带大家品尝来自新北出产的好茶。新北市长侯友宜推广茶也推广慢活，但这样的步调似乎跟中选会不太一样，因为中选会前一年公告，高雄市长8月15号就要补选。面对任何艰困的状况，不管再大的挑战，永远把自己准备好。我们希望快速的找出年轻、有创意、接地气的候选人，积极备战。这时代说无能为力，只能奋力一搏嘛。因为中选会6月12号才公告截止，20号就要开始接受登记补选人选，然后不到2个月的时间就要进行投票，让国民党痛批根本出动了补选国家队。李主委、靳勇兄，你应该可以把你的高度做得很高啊！你为什么要如此的逢迎拍马？现在是只要颜色对了就是对的，吃相难看也不在乎了吗？国民党指证莉莉说，之前云林县长补选也没这样，台北市长柯文哲也帮腔，这根本是动用行政资源。但民进党反击，从罢免那一刻开始算起，不是国民党认为的解职公告日，所以算一算，补选时程超过2个月。中选会也解释，就怕台风季干扰到补选，才会把时间定在8月中。只是这样的说法，网友显然不买单。网友在脸书上大算，明明是必赢之战，中选会还是无法克制自己作为看门狗的畜生本质，甚至还拿台风来当借口。这样的发文让中选会气得扬言提告，也让本来就吵得沸沸扬扬的补选时程再添一笔争议。TVBS 新闻吴东佑、韦佳琪台北采访报道。而各界在看现在可能会对蔡政府造成一些冲击的，主要是健保医财的新制度。传出这个改革，卫福部长陈时中过程并没有参与，只是新制公开之后，他几次力挺。而看到目前医界的反弹，台北市长柯文哲今天忍不住说，现在恐怕时钟要自己逆转了。在我的上限。这个我都很想问，这是哪个白痴跟他建议的？这回应超直白，健保自付差额医疗器材定上限，医界群起反弹。医师出身的柯文哲趁机酸一下卫福部长陈时中。这个应该被骂到换掉了吧？对啊，所以还惊动蔡总统。所以这一下时钟也要自己转，但逆转了吧？因为健保会应该快要破产了，但是要改目前台湾的满意度这么高的健保制度，没那么容易。之前老被骂逆时钟，现在轮到陈时中得出面处理争议，因为医界不满声浪排山倒海，就连蔡总统大选时的医师后援群组也涌现退群潮。总统，理财争议要怎么解决？是不是让一堆医生退群，不再支持你？退群组是气到不想跟你讲的，好，然后没有退群组的是他还在跟你讨论的，像是你提供给我1碗卤肉饭，那我今天跟你讲说我想要加点1只鸡腿，那这只鸡腿超过你的自费上限，就变成连卤肉饭你都要自费的意思，这样真的比较有照顾到民众吗？这逼得蔡总统再出手，指示阁揆苏贞昌处理协调。苏贞昌找来陈时中开会，针对各界反映研商，并重新检视方案。像这一类的争议，不应该从上面摘一个盖子直接盖下来。医疗器材自付差额，医院收费落差大惹民怨，卫福部要设天花板，引发风暴。前卫生署长杨志良支持有上限，但更多人担心反而有漏洞。那我担心的是，最后医疗单位都劝家属要去买那个。然后家属就会买那个自费要7万5的天花板7万5，因为家属可能他搞不清楚。医界向来偏绿，如今发出怒吼，大到总统无法坐视不管，只能亲自灭火，避免持续延烧。TVBS 新闻庄佩文、立台北报道。好，沟通协调会即将要登场，我们带您到现场看看。我想两边的意见都有了，有人觉得说能够多透明，让大家都可以参与这样的一个了解。那有觉得就是说，如果这样的恐怕在会议上比较容易失焦，没有办法讨论出来，所以各有它的利弊了那我们最后还是选择就是先以讨论为要吧那才那个会选在周末的时候来紧急开会有什么意义吗？
因为大家都很急啊，那反正我们天天都在上班嘛，哈，那赶快把它能够早一点讨论，早一点好啊。嘿，因为这次开放那个8大类里面，在心脏科的医材比较多一点哈，然后他在心脏科有些学会就是说，当初在邀请他们开会的时候，并没有收到一些邀请，然后也没有针对这个上线部分多做讨论。那不知道这部分我们部里面会有怎么样来看的？那讲这是关于程序，如果程序上大家觉得意见没有，就是说表达得很清楚，那我们现在就把它表达得更清楚就好了。嘿，好。有人认为说这是摸头大会，你怎么看？我从来不做这样的事情，我还是要就是说大家来讨论，那怎么样对未来好？那是不是能够解决问题？以这样的方向来定调。好。这样会不会变成逆时钟？本来就没有这个问题了哈，本来就没有这个问题。好，那我们会后会再跟大家说明说今天开会最新的状况。如果你们喜欢听的话，我会跟大家讲。今天有下一次吗？会啊，当然会啊。如果这样的一个沟通，我相信，不会说一次就能够解决所有的问题嘛哈。这如果有需要，我们当然持续的沟通。请问部长，就这个政策对你没有一个政策到底有利还不利，要看看就是说最后的执行啦。好，因为每样东西出去以后都会有很多的相对应的影响，所以我还觉得说有进一步讨论的必要。好，最后怎么样能够双赢、三赢？好，这是我们希望能够达到的。那再请问部长，今天北京有1分案例，请问怎么样评估这个问题会担心？北京有本土案例，请问中国这个肺新冠肺我想这个新冠肺炎就是它的一个里面还是从一开始有讲，它还是有一点变化莫测嘛所以每个地方都应该要提高警觉，不管是有没有，那我想警觉性都应该在的。南部有传出就有15个人群聚感染，班级群聚感染，那这样子国人有需要特别在注意什么吗？到今天晚上检验结果会出来，再看看情况。好，谢谢部长，谢谢部长。文字推一点，文字中校。好，现在已经进去开会了。陈时中是强调，今天这个并不是摸头大会，是因为大家都很急，所以周休假日还是继续来开会。至于这个会开多久，会有什么样的进一步的结论，或者是今天没有办法有结论，我们都会随时的带您掌握。好，那么另外这个医院的状况，今天很多人也很关切。前天发生在新北市淡水小3女童在学校莫名被砍的案件，还好这小女生昨天开完刀之后逐渐稳定下来。今天家属还告诉记者，那个动手的高中生写忏悔信来了，并没有交代动机，只说抱歉。只能叫他勇敢而已了，其他的老实话讲，跟他讲多了，他反而更心酸了。不忍爱女躺在加护病房，探病时间一到，家属立刻赶到医院。前一天，女童因为血胸、肺水肿开刀引流，女童父亲就怕女儿听到开刀会吓坏，还编出善意谎言说睡一觉就可以康复，不禁让人鼻酸。幸好手术顺利，但暂时还得在加护病房避免感染。周六假日，校方也赶来医院探视女童，包括校长跟主任带来同学跟老师的关心。他们在学校里面发动了一个事情，就是他们请学生能够写卡片，然后来关心这个小孩，希望就是在下个礼拜或是看哪个时间点，他们会想要把那个卡片，然后把它吊在校园里面的所有的地方。意外发生之后，刺伤女童的高中生第一时间没有道歉，他的双亲也始终没有联系女童家属，让他们难以谅解。直到12号晚间才收到高中生寄来的一封道歉信，上面大致写着很抱歉，但案发当下自己也搞不清楚状况，对于这样的结果请求家属原谅。那封信真的是对我来讲没什么意义，所以我是认为你们应该去追踪他们比较多。如何产生一个杀人犯呢？孩子无辜受害，比他年幼的弟弟目击全程，父母亲第一时间要处理女儿伤势，因此让弟弟继续上学，但就怕他心理上有阴影，也会时时注意一举一动。但对家属来说，女儿身上的伤总有一天会恢复，但后续的复健与心理建设恐怕需要不少时间。TVB 新闻新北市综合报道。而且新北市土城也传出一个小女孩莫名遭攻击的案件，这小孩年纪更小，只有1岁。
这个小女童是跟阿嬷去超商，结果有个女子趁小女童落单，靠过来呼巴掌，这小女生脸都肿了。1岁小女娃慢慢走向身穿黑色洋装的阿嬷，这名陌生女子突然伸手攻击。一巴掌打在小女童脸上，白色背心的女子还一脸凶狠。阿嬷看到孙女被欺负，立刻想上前找对方理论，但对方似乎情绪还是很激动。阿嬷担心再有意外，拉着孙女先离开，但她脸颊已经肿了起来。因为她回去之后，我们有帮她稍微做冰敷，所以她有比较没有那么红肿了。可是晚上因为小朋友受到惊吓嘛，他还是晚上有哭闹了。做母亲的很心疼，报警后只想要女子道歉，却感受不到诚意。对方来的时候，只有一位说是他弟弟的，然后他自己来，他说他姐姐在睡觉，也搞不清楚他动机是什么。那你今天如果是拿一把刀嘞，或是你如果突然间转过去拿个饮料攻击小孩子，那怎么办？10号早上10点多，新北市土城明德路上，当时阿嬷带着1岁多的女童逛超商，和60岁的陈姓女子擦身而过，当下被打了一下，起初以为自己撞到别人，不以为意，结果对方下一秒就攻击孙女，还不停咆哮。大声没酒安的吗？我可能会有。你有看过吗？有啊，每天都是看的。当时女子就在超商内攻击女童，而且根据了解，她就住在附近，不是只有第一次有这样子的失控举动，过去也曾经攻击过其他人，甚至还大声叫嚣。警方表示，陈姓女子情绪不稳，也曾经通报送医，但经过评估，认为不需要强制送医，又打回票。对此，女子家属答应会多关心，陪同就医，控管情绪。毕竟小孩子警觉性比较不足，要是遇到暴力相向，难以抵抗，万一有意外伤害的又是2个家庭。TVBS 新闻吴居璇、吴欣燕，新北市报道。而说到有的时候这状况接二连三来，桃园中壢是传出有个路面突然塌陷。当场一辆车被卡在洞里，而离谱的是，不到10天前，这个路段就曾经塌陷过一次。大马路上，一辆银色轿车停在路中央，左前轮整个卡在坑洞里，动弹不得。女驾驶吓到赶紧下车，而看到这个景象，真的好错愕，赶紧拿起手机打电话求救。其他用路人发现异状，经过时也减速慢行。桃园中壢经传道路塌陷事件，12号晚上6点多，丁姓女驾驶开车上路，经过环中东路时，路面突然塌陷，不右路出现一个大洞，车轮就刚好压过去，当场陷入，无法行驶。丁姓女性驾驶因路面塌陷导致于左前轮陷入而无法行驶。本案并无人受伤，目前该处路面已铺设完毕。台电在环中东路和埔中路口进行电缆管线工程，目前也还在进行。施工单位低调不受访，对于事发当下不太清楚。而路面坑洞随即也已沥青回填，但这已经不是第一次路面塌陷。第一次在这样陷下去，车子对这边真的是影响很大，尤其这边的车流量太大，变成已经塞到内力去了。施工现场围起护栏，还有人员进行管制交通，但因为还在施工，让机车道的空间缩小，现在汽机车都得共用车道，让原本车流量大的路段塞车状况更加严重。附近居民都很困扰，希望工程能快点结束，恢复正常通行。TVBS 新闻廖中心、李嘉文桃园采访报道。网上看新闻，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